你依家睇嘅系一场游戏 One Game Show。游戏界天与地 ，online game 搞破格，抵制商城游戏。嗱，近排有只 online game 指住个鼻话不似商城，仲话俾玩家抢晒啲封测账号，一个账号炒黄牛都过百啦，仲串嘴到咧，连我话要 account 佢都话冇喎。好，咁架势，睇下你哋有几巴闭先。只 game 个名堂叫《佣兵天下 online》，游戏故事系改编自著名网络作家雪不得大师嘅同名小说，曾经连霸内地最大型文学网起点中文网榜首，而且连本地漫画龙头玉皇朝都将佢哋改编成漫画版，中间都见到有人揸住睇，本漫画卖得唔错噶。只 game 唔单止靠个躲。系统方面都好创新，一般 online game 都系有钱玩晒嘅，而呢只 game 咧就够胆死采用冇商城免月费制度，即系一般要用真钱先买到嘅神级装备，而家透过游戏活动就可以得到啦。呢啲咪叫做杜绝官商勾结咯。我觉得佢最离谱就系战斗系统，佣兵天下 online 参考咗动作游戏玩法，扮晒 Diablo 3咁玩，打怪唔使企定定，边行边打怪。佢咁讲，即系暗串人哋其他 game 好似打木桩咁啦。佣兵天下 online 串嘴得嚟又的确有啲料到嘅，顾名思义系想喺 game 界搞革命运动啦。如果唔怕俾人学蟹，就即管试下啦。欢迎收睇一场游戏 One Game Show， 系由我 Aki 陈以文为大家报道。